把山间的溪流搬到小院是种什么体验？大家好，我是全国做生态水花园的杨工。没想到上期视频有几十万人看了小院的鱼池改造，这期我们继续来改造二大爷小院的溪流部分，将溪流和鱼池连成一个整体了。看看最后的小院是不是你们喜欢的样子？溪流部分比较长，坡度也比较大，所以我们需要大量土来堆地形。按照设计图纸，人工来把地形修出来。修地形的时候，一定要把溪流的土夯实，不然后期会下沉的，地形会走样。这边是我们一个溪流的最远端，我们做了5踏节水下来，5踏台阶，5踏节水。然后这边是一个溪流，然后这边是个沙石，然后溪流是从这边穿过来，然后完了之后到了这边呢是一个池塘，啊，这边是一个塘面。防水我们还是用的防渗膜。走。垒石是溪流部分的重中之重，溪流能否自然好看，就是看你如何去垒石。所以我们需要不断去调整、去尝试不同石头放下去的效果。你不要让它那个流水流的那么均匀，那个也不好看。不行，还是不够，再起一点。垒石虽然比较辛苦，但这也是我做花园最开心的时候。好，停。二大爷在南院也同样花了大价钱买了一棵石榴树，与北院的松树遥相呼应。南院溪流的出水口就坐在了这棵石榴树下，这个出水口我们做的就比较高一点，水流下来有点瀑布的感觉。大家一会儿可以看一下我们的展示。溪流我们设计了5踏叠水，然后穿过茶室和北院的鱼池相连，整段溪流有30米长。溪流部分的大体框架已经完成，下面就要进行试水了，还是比较紧张的。试水的时候，二大爷刚好回来了，看着二大爷的笑容，应该是比较满意的。这个流水效果还是可以的吧？花园的植物一定要挑选好，种完植物和没种之前完全是两个样子。冲洗一下，来看看二大爷的小院整体的样子吧。透过窗看一幕童话，乘着光芒的云霞，晚风轻轻地吹过她的银发，她笑着等开启，慢慢走回家。幸福有时候不说话，总在平凡里发着芽，就算日子偶尔有伤疤，也能从里面长出新枝